各种慌张啊！哇哦，我看一下暴风要准备来了啊！看一下楼下摆地摊啊，他是怎么去应对这个暴风雨来临了？之前也看到很多场景很仓促，反正各种动作很搞笑哦，非常急促，但是也看出了这个地摊背后的一个辛酸啊。赚钱赚多赚少，但是也要吃苦啊，能耐劳，能感受得了这些风吹日晒啊，雨淋的。暴雨来了吧？你看一下他们是怎么搞的啊！哇，开始收！我之前就这样子经历过来了啊。我们看一下，暴风雨来临前，各种慌张啊！哇哦，收！哎，这个是最淡定的这个，因为它这个小皮卡，它直接不用收啊。你看这边的话就得收了，这个卖这个土豆的，这个车是那边的，这个是很贪的，这一个两边都占位置。哦，我们看一下大暴雨，摆地摊就这个下场啊，没办法，能吃苦能耐劳。人家说每碗饭都有每碗饭的难处啊，我们摆地摊也是一样。比如说你放开摆地摊，个个去摆地摊，不太可能的，不是所有人愿意吃苦了啊，对不对？每天都是这个天气啊，那边是万博啊，万博中心。这个是拿着货架卖什么？卖包子吗？暴风骤雨啊！好了，大家对这个摆地摊有什么好的见解，都可以评论区下面留言啊。